因为要造访瑞泰古道，此次在泰山农场露营区扎营2晚。既然到了泰山农场，距离最近的大丰城观日峰自然也不能错过。依据网络讯息显示，这里有3条路径可达：一是由油车寮步道上来，其次是可以从瑞泰古道走到回头岭的凉亭后继续往东，顺着茶园产业道路就可以到达。不过，我们走瑞泰古道时，因为没有看到明确的路标，担心会迷路，所以不敢贸然前行。我们选择的第3条路线是从风管处停车场对面162甲线道65.7公里处的入口进入，顺着产业道路向上走1.4公里即可到达。Google Map 上的评论大致都认为前往观景台的产业道路很小很陡，对车不易，不建议开车上来。但我们感觉从风管处停车场走产业道路上来，坡度真的很陡，除非经常运动，否则一定会气喘吁吁。反之，开车上来应该可行。我们来时就有车子顺畅地从我们旁边呼啸而过。这里的茶园海拔刚好是1420公尺，所以设立有一个名为1420的观景台。我们到达观景台时，刚好起了大雾，还好我们气喘吁吁地上山时，天气还可以，一路上山景壮丽，视野辽阔，环绕四周，绵延不绝的茶园景色，就像是一幅天然的画卷，美不胜收，令人惊艳。所以辛苦上来，还是不虚此行的。我们沿产业道路上山时，实在喘到不行，一想到下山还要走相同的路，实在有点头皮发麻。此时，台湾人的友善就更显珍贵了。我们竟然遇到了一对超好心的夫妻，主动表示他们的车就停在油车寮步道入口处，大家可以一起走回去。他们在开车载我们回风管处停车场，真是太感谢他们了。油车寮步道总长1.6公里，网络上说这是一条轻松易行的步道，但事实上，步道虽然非常完善，全程均为木栈道，但坡度很陡，有心前往的人还是要有心理准备。除此外，油车寮步道沿途山峦层叠，茶园翠绿，景色如诗如画。虽然走起来有点累，但是还是很推荐大家有机会可以来走走哦。